腾讯视频迷妹专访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文俊辉俊。其实我上午在练弓箭的时候，旁边我有看他们在练那个射击。虽然这一次没有报那个项目，但是如果我还有下一次的机会，挺想体验一下的，因为感觉还挺帅的，就是。对，正在参与吧，也没有想那么多。就如果可以通过我们这次超新星，让更多的人去了解弓箭这个运动项目，让更多的人去喜爱这个项目的话，我也感到非常非常的荣幸。Ready go！ 帅到不要。那我这个我要吗？试一下。很幸运，第一个是腾讯视频嘉宾啊。哇哦！你看综艺看什么多了？我看综艺看比较多了。好吧，你们呢？不要问那么细吧。对，就综艺，就比如说这次我们的超新星，就是希望各位可以多多关注我们的超新星。OK， 第二选项要还不要？展示最近一条朋友圈的内容。我最近一条朋友圈，我是就是上午来试那个弓箭的时候，就是这个。来吧。第三，讲个笑话或者任意方式逗笑记者，逗笑他吗？啊。我可以挠痒痒吗？笑了。OK， 来要，全部都要。分享一个关于自己的秘密。啊，关于自己的秘密啊。嗯，我这一次回来的时候，就是到上海和北京，我吃的第一道菜都是臭豆腐，因为就是我比较喜欢，但是那个就是最近没有机会去那个。暂时没有，但是我在国外的时候，我会给我们的外国友人们就是尝试螺蛳粉，还有就是臭豆腐之类的这些，就是不告诉他这个是味道比较大的东西，让他们先吃。可以接受得了。我第一次在我们宿舍里面煮螺蛳粉的时候，他们还挺受不了的，就还以为我是不是受到什么刺激了，然后说你为什么要拿厕所里面的水来煮面？对。希望我们的中国运动健儿们就是可以拿到你们理想的成绩。我觉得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要开开心心的，不要受伤。不管怎么样，你们在我们心里面就是最棒的，加油！